问他：为什么你呀不开花？哔哔啵啵，哔啵啵，哔哔啵啵，哔啵啵，爆米花，爆米花，一颗玉米一朵花，两颗玉米两朵花，很多玉米很多花，我们心里也开花。美丽的花，快乐的开心花。要开始喽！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有尾巴的人。呀吼！有尾巴，哈哈！猪小弟，你又输喽！猪小弟，你不知道自己有没有尾巴啊？我只是再看一下嘛。哦，那我只好再画上一杠喽。好，我们再来啊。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喜欢米盖先的人。猪小弟，你不喜欢我？喜欢，我当然喜欢。那你为什么不蹲下呢？可是我在想，我是比较喜欢米盖先还是导弹蛇？哇！天哪！猪小弟，你可以说你两个都喜欢嘛。哦，猪小弟再输一次就要当鬼喽。对。米盖先啊，米盖先，镇长，什么事啊？看这个天气呀，好像真的要大风吹啦。天气，今天天气很好啊，只是有一点热而已嘛。哎，你们看天上的云，看那天上的云。那天上的云呐，是长尾巴的棉花糖，美丽的颜色就像我身上的羽毛。咕咕咕，真是太美了。根据我的经验呐，云朵长了脚，就表示台风要来了。台风，希望不要带来灾难才好啊！哎。你们在干什么啊？米盖先。啊，谷谷谷啊，对不起啊，你有没有怎么样？还好。啊，哎，奇怪，你们不是都在修补自己家里吗？对呀，可是人家还缺少一些工具，想来跟你借嘛。哦，借工具啊？可是我这些工具也是跟站长借来的耶。没关系啦，我一用完就拿来还你，要不然台风一来啊，我的窝一定就完蛋了。好吧，不过你要答应我，你一用完马上就要还给站长，因为我答应他今天要还给他的。这有什么问题？我一定帮你拿去还他。好，哎，猪小弟，你们家都准备好了吗？我爸爸说他自己整理，叫我不要越帮越忙。哦，那你要不要帮米盖先一个忙呢？要。哎，刚好，这里面都是食物，都是好吃的东西，你帮我拿给山谷里每一个人。哇，好多好吃的食物哦。好吃是好吃哦，不过你得先答应我，一定要分给每一个人吃哦。好棒哦！我是米盖先的小帮手喽。对，我的小帮手。咦，怎么没有看到导弹蛇啊？哦，希望他这次不要捣蛋哦，因为台风可不是开玩笑的哦。我还是到山谷里四处走走，看看大家的防台工作准备好了没有。
呱呱呱。井底蛙，你的家没有屋顶哎。屋顶？要屋顶做什么呢？房子上面一定要有屋顶啊，屋顶要盖在房子的上面，就像是戴一顶帽子一样。不要不要，这样我就看不到天空啦。可是，要是台风真的来的话，台风是谁呀？他是客人吗？不是，我们都不喜欢他。那他是坏人喽？也不是，但是他比坏人还要可怕。那他一定是魔鬼了。好像是哦。听说啊，他只要一打个喷嚏，大树就会被吹倒哎。他一流汗啊，山谷就会淹水哦。哇，好可怕的魔鬼呀！不要让他到我家来啊！井底蛙，你别担心，我现在就帮你盖个屋顶。谢谢你啊，姑姑。来，花精灵，你们每一个人都来试试看哦。如果手帕放在你们前面，你们轻轻的吹，手帕会怎么样？啊？飘起来。哦，那是不是就很像这个春天的微风，吹着小草，然后小草就会轻轻的摇，对不对？对。如果风很大的话，小草会怎么摇呢？啊？摇得很厉害，像这样是不是？哇，现在风好大哦！来，我们来跳舞，来跑步，要快乐一点哦。摇摇摆摆，摇摇摆摆，一唱歌，我唱歌，风儿一吹，全都倒下去。我特地跑过来看看你防台工作做得怎么样了。你看，仙哥哥，其实该做的差不多我都做了耶。花仙子妹妹，我看你这样照顾花精灵啊，他们一定可以平安的度过这一次台风的。可是啊，我还是有点担心哎。花仙子妹妹，不要担心，我告诉你哦，虽然花草树木是大地的子女，但是台风呢，它也是大自然的一种现象。花精灵一定要有勇气去抵抗台风，去面对它的。希望这次的台风啊，能够轻轻的吹，而且啊，千万不要吹伤了我们这些花精灵们。小小笨鱼，小小笨鱼，游得慢，游得慢，一直被我钓上来，一直被我钓上来。哎，捣蛋蛇啊，你要上哪去啊？老叔啊，我要去钓鱼。哎呦，台风天钓鱼那多危险啊！我才不怕呢。捣蛋蛇，你可不可以帮我把地上那条绳子绑在我身上，免得我被台风吹跑了？啊，台风真的有那么可怕吗？以前我有好
多兄弟都是被台风吹跑的，也有好多动物和人类被大水淹死了。哇！我还以为台风天可以玩大风吹的游戏，还可以玩水，没有想到还会淹死人呐！是啊是啊，哎呀，你赶快帮我吧！好。导弹蛇，轻一点，轻一点。是说要把它们轻一点，你才不会被台风吹跑吗？是啊，可是也用不着这么紧嘛。哎呦，我这把老骨头啊，都要让你给拆散了。哎呦。猪小弟呀，你背的是什么宝贝呀？哦，在这里的是米盖先请我帮他分给大家的食物。食物啊！喏，你看，有面包，有饼干，还有……猪小弟呀，我也刚好肚子饿嘞。我看我们就把这些食物吃掉好了，省得你背得那么辛苦嘛！哦，我这肚子好像也饿了耶。那我们还等什么呢？吃吧！哎呀，哎呦，哎呀，这个米盖先呐，他是怎么搞的？说好了今天要把工具箱拿来还给我的，怎么到了现在还不来呢？哎呦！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米盖先呐，你怎么到现在才来呢？哎呦，什么事找我这么急啊？哎呀，叫我怎么能不急？我的工具箱啊！工具箱？你还没有拿到吗？你还没有来，我怎么会拿得到啊？奇怪，我借给古姑的时候，我还特别交代他一用完就要马上帮我还给你。什么？谁让你把我的东西随便乱借人的？对不起啊，站长，是因为台风就要来了，古姑她需要工具去修补她的窝，所以我就先借给她了嘛。哎呦，你倒是挺大方的。可是我自己家的屋顶都还没补呢，台风一来，你叫我怎么办呢？说的也是啊，站长，你先别生气，我先马上就去找古姑，把工具箱还给你，好不好？对不起，快！哎，看来这次的台风可难过喽。哇，吃太饱了，真是过瘾啊！好久没有这样饱餐一顿了。哎，猪小弟、导弹蛇，你们怎么还在这里？嘿嘿，我们刚才吃了一顿大餐哦。啊，你们哪来的大餐可以吃？我怎么没有？糟了，我们把姑姑的份吃掉了。我的份。完了啦！这下子再也不会让我当他的小帮手啦。没有关系啦，反正啊，你本来每次都是越帮越忙嘛。哎呀，你们到底在说些什么嘛？台风就要来了，你们还不赶快去准备啊？哎，是不是米盖先？姑姑啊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
我真急着找你。你怎么没有把工具箱还给站长呢？我，你知不知道？就因为这样子，站长现在正在生我的气。他说我不守信用，他在大发脾气。米大仙，对不起嘛，我是因为。猪小弟，你又怎么什么事情这么伤心啊？哎呦，你看嘴巴还没有擦干净，吃了什么？好可怕！还有闪电呢！别怕，大家到我家去躲雨。我这样子，台风好像真的要来了。快跑啊！快跑啊！哇，站长，哇，这雨好大！站长，在这儿呢。干嘛？你躲在这干嘛？哼，你没看到我房子在漏水吗？漏水？哦，真是在漏水。站长，这个台风，看起来好大。我是来接你的。啊，你来接我？你接我到哪儿去啊？台风很大，而且你的房子又好像还没有修好。哼，还说呢，都是你害的。对不起啊，站长，你就先别生气。看你赶快跟我到我家躲一下比较安全啊。你敢先？你看我下次还肯不肯把东西借给你？对不起，你真是不守信用啊！说好的时间要来还工具的，你都不还给我。好，先到我家。我现在淋雨淋得这么惨，你不要生气。站长，我们先到我们家。好，站长，快走啊！好。古怪站长，真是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害你生病的。哎呀，是吗，站长？如果他也是为了要帮井底蛙盖一个屋顶，才来不及把工具箱还你了，就不要生他的气了哦。算了，看在你热心助人的面子上，我就不怪你了。可是什么？哎，我是要问啊，你们这里有没有可以吃的东西啊？哎呦，我都快饿死喽！米盖先呐，我也饿得头昏脑胀啦。吃的东西啊？是啊，有没有啊？站长，对不起哦，我。哎呀，好了，怎么又是对不起？我不要再听对不起了。现在我只想吃一点点东西而已啊。站长，你先别生气啊。是有人的肚子太饿了，就把东西都先吃光了。你先忍耐一下吧，好不好？猪小弟啊，你怎么啦？我不应该害了导弹蛇把东西吃光的。谁知道台风真的这么可怕？我也不是故意要让大家挨饿的嘛。哎，是花仙子妹妹。花仙子，哇，好多果子啊！我想啊，台风天嘛，我怕大家都没有准备吃的，所以啊，我就把平时储存的果子拿出来，希望能够派得上用场。花仙子，嘛，没些果子而已啊。哦，花仙子妹妹，要不是这些果子啊，我看啊，导弹蛇和猪小弟就会被煮来吃喽。